跟你说说我爷爷、我奶奶的这段事儿。这段事儿在我老家至今还常有人提起。日子久了，有人信，也有人不信。这是我奶奶。那年的7月初9，是我奶奶出嫁的日子。娶我奶奶的是18里坡烧酒作坊的掌柜李大头，50多岁了才娶上这门亲。因为人们都知道他有麻风病。坐轿不能哭，哭叫吐叫没有好报。盖头不能掀，盖头一掀必生事端。冷静。照那会儿的规矩，半道上要折腾新娘子。那天抬轿子的、吹喇叭的都是李大头的伙计，只雇了一个叫把式。他是方圆百里有名的轿夫，后来就成了我爷爷。小娘子，别偷着看呐，跟哥哥们说几句话呀。这长长的路你也不嫌闷的吗？是啊，说话解闷儿，唱戏解乏呀。要不听听，你偷着看也不管用啊。小娘子，哥哥们抬你一回不容易啊。是啊，不容易啊。是呀。哎呀，谁家的闺女啊，可惜了，当爹妈的心太狠了，见钱眼开呀，毁了。当爹妈的见钱眼开。娘子，是啊，李大头留白农淌黄水，他可不中用啊。是呀，不中用了，不中用啊。你可不能让李大头沾身，不能啊，沾了身你也就烂了。是啊，你也就烂了。要是后悔还来得及。哥哥们再把你抬回去。你抬回去吧。今哥哥我就等你这句话了。小娘子，给哥哥们唱个曲儿吧。来吧，哥哥们抬着你呢。唱一个呀。哎，说话，爹爹不说话了，还爹不出尿来。到。哎，姐
爹！爹！头新娘，我的天，只要往我的怀里钻，怀我的怀里钻，怀我的怀里钻呐，怀里钻呐，怀里钻呐，怀里钻呐。从我奶奶家到十八里坡，要过青沙口。这地方不知道从哪年起，长出了百十亩高粱，没人种，也没人收。老家的人都说这是野高粱，还说这儿常闹鬼。放下！掏钱！老子是神枪三炮，快掏钱，不然老子就开枪了！解裤带，把钱和裤带都搁到这儿来。都给老子滚到轿子后头去。回头就打死人！三将，走，高粱地里走。
这么不禁的，你死了？不是土三炮，还长着头发，枪也是假的。这小子胆子还不小啊。这咋办？嗨，撂上算了。就放这样，嗨，放这算了。大兄弟，扔高粱地吧。这是你的腰带，谁没事拿起来啊。嗯。大浩，哎，你的。白干了！哎，你这裤子，哎，他身底的什么？土城。十八里坡这地方周围没什么人家，再加上掌柜的有麻风病，除了买酒的，很少有人上这儿来。新婚三天接闺女是我老家的风俗。那天我奶奶她爹接她回门，你得回来闺女，你得回来，你得回李家来。多大的气派，张口就给咱一头大黑骡子。你不愿意归不愿意，你抡什么剪子？你得回来，你得回李家来。嫁嫁嫁！闺女，你跑那么快干啥？
闺女，你一泡尿咋尿了这么老半天？你是咋尿的？哎，妹妹，你大胆地往前走啊，往前走，莫回丫头，冬天的大路九千九百九啊。哎，妹妹，你大胆地往前走啊，往前走，莫回丫头，从此后你打起那红绣楼啊，抛洒着红绣球啊，正打着我的头啊，与你喝一壶啊，红红的高粱酒啊，红红的高粱酒啊。哎，唱戏的，你给我出来，你他妈的阴不阴阳不阳的，不唱些什么歪腔斜调，斜调歪腔的。哎，妹妹，你大胆地往前走啊，往前走，莫回丫头。啥能不吃饭想成仙呢？掉到福窝窝里还整天五迷三道的转不过来。你看人家李家给咱了一头大黑骡子，回去好好过日子。往后看呢，李家的财产都归你，人活一世图个啥？嫁了人死活都是李家的人了。快吃，吃完给我回去。我走，我走，我走。你不是我爹，我没你这样的爹。你就想拿我换一头大黑骡子，你跟你的骡子过去吧。我走，我走，我再也不回来了。狗杂种，想不认你爹没那么便宜，我和你娘弄出你来容易吗？就在我奶奶骂他爹的时候，十八里坡已经出了事，李大头给人杀了。究竟是谁干的一直弄不清楚，我总觉得这事儿像是我爷爷干的，可直到他老人家去世也没问过他。大壮啊壮，嗯，咱还是走算了，哪儿都混饭吃。这麻风院本来就邪性，娶了这女人事儿就没断过。这事儿啊是够邪的，一点动静都没有，老掌柜就不见了，大门二门都锁得好好的，那烟袋锅还撂在炕上。哎，听说在青纱桥底下还捡了一只鞋呢，他八成给人弄死了。哎，只要沾了青纱口那就说不清了。嗯，前两天县府来了几个人，查了三天连个影都没见着，这到底谁干的？是这老家伙没积什么德，反正是仇家干的。你看，人家是没砸箱子，没撬锁，
要的是他的命。哎，还真没丢什么东西。对，这娘们儿也不省油。你没看太平了几天？自打抬轿那天，他就和轿行里的轿子头眉来眼去的。嗨，管那么多干嘛？咱还是明天早起收拾收拾东西走，少惹事，少生非。进来了啊！进来吧，进来吧，还没穿裤子呢。二蛋子爹，你怎么还喝呢？嘿，又管上了啊！回屋睡觉去。哎，我刚才看见那女人一个人坐在院子里，黑咕隆咚的，怪吓人的。是吗？你让她搬过来不算。你个老没正经的。是我这。进屋怕染上病，怪可怜的。掌柜的，掌柜的。这高粱酒能消千病百毒，掌柜的小心在意。说，咱这烧酒锅不能散火。罗汉大哥，罗汉大哥，你在李家的日子久了，凡事还得您多张罗着。我一个女人家，全仗大家伙帮忙了。要是实在有不愿意干的，想走也不强留。这个月的工钱照发，日后想回来，还是咱烧酒锅上的人。我说，你们还是留下吧。咱这买卖办成了，人人都有一份儿。你们看成吗？好，那就不走了。对，不走了，不走了，请掌柜的。别走了，请掌柜的。往后别再喊我掌柜的，我也是穷人家的，咱这烧酒锅上没大小。我在家排行老九，是九月初九那天生的。人家都叫我九儿。九儿，你们也叫我九儿吧。九儿，严总。九儿，九儿，九儿，九儿。掌柜的啊，今儿个是不是把这院子收拾收拾？这后院原先大伙不敢进，怕染上病，咱们也清洗清洗。往后你就是当家的了，你就吩咐吧。是啊，你吩咐吧。吩咐吧，娟儿。你就吩咐吧，吩咐吧。那好，今天、明天、后天，烧锅停火三天。
大家伙帮我清扫房屋，凡是老掌柜用过的、摸过的，能烧的就烧，不能烧的就埋。行，好，行。大哥，你叫人买些石灰来，把这后院整个刷一遍。再用高粱酒，把这十八里坡整个泼上三遍。大哥，你不是说高粱酒能消千病百毒吗？今儿个咱就用高粱酒杀杀煤气。这钥匙已经用酒烧了三遍了。我的家产就是你的家产，你就拿着吧。躺下了，躺下我就痛快了。行了，你别跟他讲，快出去。对，听这爷们儿的话，都出去，出去。你们就送这儿吧，这儿离家不远了，我一会儿就进去了。让你上这那边那屋，我在这屋睡觉。从这头去。我从今天开始，天天在这屋睡觉。这是我的屋，这是掌柜的。掌柜的，谁他妈是掌柜的？掌柜的，你说的是他妈李大头啊？啊，李大头算他妈什么东西？啊，他活着我也不怕。我告诉你，他是我的媳妇儿，我的。再说，他喜欢我。在高粱地里，他就说了，他自己跟我说他喜欢我。对不对？你自己跟我说的喜欢我。他是装的，他想让我进去。都回去吧。裤子还行，提了裤子你就不认我，
他妈的，我得上屋睡觉去，你们抢着我，我困了，我得去，我得去。再让你胡说，再说。李大头睡过你了？睡了。妈。我爷爷在缸里一躺就是三天。秃三炮绑走了我奶奶，当时就撂下话，说是得马上拿钱去赎人，要是拿不出钱，就得到青沙桥上抬死人。九儿回来了，九儿回来了，九儿回来了，回来了。快走，快回来了。九儿回来了，罗汉大哥，罗汉大哥，你回来了，没事吧？九儿，来，九儿。慢点啊！慢点，慢掌柜的，来斤酒。有会出气儿的没有？
找什么下酒？就有牛头。我想吃牛肉。就牛头。妈的，牛头就牛头。啊。爷爷，我要吃牛肉，吃就吃，不吃就滚。你他妈敢骂我，我今儿还非吃牛肉不可。你安稳地坐着吧，后生，你也配吃牛肉？牛肉是给三炮留的。快大洋，就仨铜板。一块大洋，爷爷就仨铜板。寇上，你来吃俏食啊？不要拉倒。你等等，哎，等等，哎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棒子。好了。哦，当家的，遇上一个吃俏食的。割他的舌头下酒。二位，我刚才是多喝点酒，多喝了点酒，跟老掌柜的闹着玩的。那好，留你条舌头。好个女人亲嘴儿，去给我们当家的磕三个响头，要响，去不去？去。跪下！你又打听打听，敢跟这儿闹事儿？来，哥俩喝，多喝点。沈三爷，你饶了我。饶了我吧，小的我有眼无珠，冒犯了您老人家。我刚才是喝多了点，跟老掌柜闹着玩的，下回不敢了，不敢了。哎！别动，动了我就宰了他！别动，都别动。兄弟，我跟你无冤无仇。你他妈坏了我的女人！你的女人？啊！烧酒锅上的女人？对，你坏了她。没有，我就为那三千块大洋。胡说！没有，麻风动过的女人，我不沾。兄弟，你不信，割了我的脑袋。哎！哎呀！慢着。当家的，这小子不在帮，煮了他算了。在这儿打死他，脏了我的肉铺。哎，往门口走啊！你小子怕死？涂三炮，你不仗义！我刚才没宰了你，饶了你一条命，你他妈的冲我下黑手！这几天多亏了罗汉大哥东挪西凑，到处张罗着。
人总算是平平安安的回来了。掌柜的，大安了吧？今儿个是九月初九，照老规矩，咱们烧锅上生火。您不去看看，散散心，也压压惊。也好，来烧锅这么些日子了，还真没见过。罗汉大哥，往后别老喊我掌柜的，就你一人老改不了。是掌柜的。伙计们，掌柜的来了，当严实点儿。哎，谁还不知道谁嘛？啊，行，二位兄弟啊，你们穿好了啊。好嘞，王哥啊，你的布可得绑好了啊。哎，你放心吧，绑好什么？来来来，我给你系系。大壮，火拉旺点，好嘞，扬开了啊。上上谁了？九儿，咱们烧酒锅，干干。来这边，来这边。二位兄弟，大浩啊，快点铲。水怎么样了？还差点。快，阿林，我。你看这个，好嘞，大浩，准备酒篓子。这是初九赠，酒气啊从上面下来，凉水一吸，快干啊，就从这儿流出来了。大壮、二壮，让我来试试。好，来，哎，试试。哎呀，真沉啊！坐。哎，哎，今儿个我要看看这红高粱怎么变成高粱酒。凉水，凉水来喽！加火。酒神，九月九酿新酒，好酒出在咱的手。好酒。
啊，尝尝您家的新酒吧。喝一碗新酒吧，要喝啊，喝全喝了，喝了。九儿，喝吧，喝吧。哟。喝呀，喝呀，喝呀，喝，全喝了。酒儿，海量酒量，我不会喝酒，还不会喝酒。要是练练呢，能喝一喝了吧？谁像你啊？哎，好，痛快，痛快，痛快！兄弟，过来了，很痛快啊！喝碗新酒吧。你干什么？这看着，我给你出赠。
我爷爷往酒篓子里撒尿，这本来是恶作剧。可说来也怪，这几篓子酒倒成了好酒。掌柜的，掌柜的，大喜了！掌柜的，大喜呀！是罗汉大哥，同喜同喜。掌柜的，大喜了！酒成了，我在烧锅上十几年，从来没酿过这么好的酒。掌柜的，给酒起个名吧。人记姓，酒记名啊。咱这地界叫十八里坡，就叫它十八里红吧。九儿，十八里红搁在门口了。我罗汉爷爷当天夜里就走了。一晃九年，我们家的十八里红出了名，我爹也九岁了。人们都说我爹是高粱地里出的野种。那回老家99岁的王奶奶见着我还说，一亩高粱9担半，十个野种9个混蛋。哎，这是你买的七篓子酒，请装好了，拉走吧。最近喝好酒啊。慢走，慢走，慢走，把那酒倒下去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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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豆官都饱了吧？哎呀，放过来！豆官，哎呦，豆官，咱家这里边了。哎，大小两个，哎，我上那边去看看了啊！哎，哥，你别管了。兄弟啊，进来了，进来。哎，放这儿，放这儿。哥呀，我的，哎，赶紧赶走。是罗汉大哥，
日本人说来就来。那年七月，日本人修公路，修到了青沙口。肉屋に子軍を殺した奴の皮を剥げと言え。その奴ろ。はい。手艺不错啊。长官过奖，长官过奖。太君也夸你的手艺不错啊。哎，马马虎虎，马马虎虎，胡乱混口饭吃。太君说了，我一个不过瘾。想让你再拨一个，成成，看哪儿？那儿。干什么？去把他的皮剥了。长官，您可真会开玩笑。谁跟你开玩笑？去把他的皮剥了，快去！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去！哎，不行，长官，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，长官，您饶了我，饶了我吧，饶了我，嘿，长官，您太君说了，要不好好剥，就开了你的膛。大家听着，你们高粱也采了，现在再让你们开开眼。看一看剥人皮上面吊着的这个人，你们都看清楚了，
谁要是再让皇军作对，这就是下场。三炮，三炮，三炮！哎，吓死我！吓！哎，吓！吓！给我个痛快的，黄泉之下无望。磨蹭什么呢啊？恩德，长官，这凉水一激，它好弄。挺内行的啊，当家的，这回你是过不了这关了，我胡儿也是没法子。还给我站住！嘿，快，快点，快！据我老家的人说，我罗汉爷爷是当了共产党，受指派收编各路地方武装一同抗日。我看过县志，县志载日军抓民夫累计40万人次，修筑张平公路，毁家河无数，
杀人欲迁，刘罗汉在青沙口前被日军剥皮凌格示众，刘面无惧色，骂不绝口，至死方休。杜国儿，跪下。这是你罗汉大叔酿的十八里红，磕头，喝酒。是男人，把这酒喝了，天亮把日本人汽车打了，给罗汉大哥报仇。九月九酿新酒，好酒出在咱的手。好酒，喝了咱的酒，上下同气不可松。喝了咱的酒，自饮壮阳醉不愁。喝了咱的酒，一人战斗擒杀寇。喝了咱的酒，见了皇帝不磕头。一四亲三六九，九九归一跟我走。
小官过来。干啥？撒尿。大号，待会儿打起来，你使劲吹喇叭。我就会吹个大麻点翻翻眼，打起仗来吹个什么调啊？这就行，只要有个动静，东洋人怕响气。待会儿你使劲吹，越响越好。汽车来了，汽车来了。别光顾睡觉，小心你的家伙放不响。装了双份的药，不信他不响。我爹跟我说过，自打看见那天的太阳，他的眼睛就落下了病，不论看什么都是红的。那年我回老家时，青沙口的桥还在，只是没了高粱。仗打完了没有？那你爹他们呢？我爹他们在这儿叫，我爹他们肚子饿了。没想，我没想，郭启文。
快给我上啊！上啊！你看，你看。